后来继续来看台北市的公馆圆环，是连接到台北新北的重要路段，已经连续7年将做台北市出车祸的第1名。台北市长蒋万安伫今仔日的市政会议决定要甲拆除，而且要求相关的局处赶紧来制定施工的计划。我们决定拆除公馆圆环，原先是希望能够保留公车专用地下道，但是因为地下道通风井、抽水设施无法移除，再加上下方还有大型的自来水管线等设施，所以必须填平地下道，公车专用道改为平面。决定要拆掉的这个公馆的圆环，挖大的后横甲公馆的上宽，施工有困难度，主要是因为公馆的圆环的下面有牵自来水管。市长蒋万安请相关的局处爱好好来规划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